會德豐地產旗下藍田站 Coco Hills 發展項目，承第一期熱賣氣勢，再推出第二期 Coco Reserve。雖然今個期數只有一座共82伙，但仍然備受注目。樓盤主打2房至4房大單位，實用最細都有483尺，最大更加有成1992尺。項目預計下年9月落成，樓花期唔夠1年。展銷廳設有以一座8樓 B 室為藍本嘅2房示範單位，實用828尺。發售時會附有而家見到嘅所有裝修同家私。單位用上綠色同淺藍等嘅柔和色調，營造大自然清新氣氛，配合灰色雲石地板，整體感覺清雅舒適。長方形圓角飯台同地板一樣，採用雲石材質，並配上深綠色嘅絨面餐凳。客廳外連30尺露台，梳化後面係一道淺藍色牆身，上面裝有楓葉圖案水晶燈，襯托出自然主題。廚房正對大門，設有曲尺形嘅工作台，星盤前面有窗，加強通風同採光。細睡房靠窗擺放單人床，旁邊啱啱擺得落一張書台同埋窄身衣櫃。主人套房空間闊落，面積約有180尺，利用玻璃屏風間出衣帽間，預留位置擺放梳妝台同衣櫃，令女戶主可以擁有一個專屬嘅扮靚小天地。至於另一邊嘅寢區，擺放一張雙人大床，空間非常鬆動。床後面嘅牆身印有雲狀幾何圖案，呼應返全屋嘅大自然主題。牆身設有入牆衣櫃，提供收納空間。旁邊有工作平台，打開門可以用嚟通風或者晾下衫。主人套廁設有浴缸，而單位另一個浴室同主人套廁一樣，同樣設有浴缸，設計貼心。